火烈鸟哈，对，让情绪上有一种美丽颜色的那种刺激啊。是，然后你就觉得哎呀，好美好啊，对，爱情又要来了的感觉。因为它象征爱情鸟嘛，我们中国人都会有一种对鸳鸯的这样的一个艳羡，但其实它比鸳鸯专一。此话怎讲？我们的这个鸳鸯啊，一年求一回偶，也就意味着一年换一个。但火烈鸟不是这样，火烈鸟终身的。如果说有一个火烈鸟没有的话，另外一只火烈鸟就寻死觅活了，把自己搞死为止。就是不会独存在这个世界上。比方把自己饿死，把自己淹死、撞死。动物园里面了解这些鸟情况的最熟悉的肯定是饲养员，请出讲解员。这里，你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些火烈鸟的情况？好啊，我们这里总共是有38只火烈鸟，数过38只，那都是配对的好的吧？是偶数吗？世界上呢，总共是有6种火烈鸟，其中有5种呢是白中带粉的，而这一种火烈鸟呢叫做加勒比海火烈鸟，它们的毛色是最为鲜艳、最为亮丽的。是不是可以这么认为，越红属于越美的火烈鸟？是，越红就代表它们身体越健康。另外越红呢，它们就越容易吸引到异性的眼光，也就越容易找到如意伴侣。它们的基因决定了它们会红，但是呢，它们生下来的小宝宝是灰黑色的，看起来就像一只丑小鸭。所以说，它们从小宝宝到像他们的父母一样红呢，还是需要一个过程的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他们要多吃虾、藻类和其他浮游生物，因为这些食物含有丰富的类胡萝卜素。类胡萝卜素进入到他们的体内之后呢，经过几步化学反应，就会转化成红色的色素。红色的色素跑到它们的羽毛上去，它们的羽毛就会慢慢变红。所以说，它们并不是天生就红，但是它们是天生要红。天生要红，必须要红，越红就越健康。回头我们跟这些网红们推荐一下，这才是他们的幸运鸟，多挂点，要红啊！网红要红啊！我们真的要感谢叶彩璇哈，谢谢。我们有这样的特殊待遇，让我们的了解动物的内容更加的深刻，而且因为有了它，动物园里面就多了一份吸引力，给赞，真的要给赞。好，谢谢。